湾的时候，其实我是很讨厌台湾人面对地震的时候态度，你知道吗？台湾人面对地震的态度是怎么样？因为语气很慌乱，但是身体却有动。我以前对这种人是很讨厌，但我现在我想法改变了，就是很感谢台湾人啊，面对地震的时候态度那么云淡风轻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可以想象，我昨天早上看到台湾人都开始跑的时候，我有多慌张啊！我们对地震有很多的经验，但马来西亚是一个不会地震的国家，所以你们可以通过你们经验判断这个地震危不危险。我没办法，是那时候地震一发生的时候，所以之前每次看你们这边没地震，虽然很不爽，但其实从某方面来说蛮有安全感的，你知道吗？但昨天我以为会死在这里，我连医院都想好了。当花莲人叫你跑，绝对不要停下来。是不是台湾人？看地震时反应就知道。